叫裘杰，现在我是休斯顿大学研究生一年级的学生，我的专业是小学教育。那我现在住在学校的 Cajon Lofts， 很多同学也住在这里。那我今天呢，我就会跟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我们当初都选择了住在学校里呢。我有两个同学正在那个屋里面等我们，那我们现在去跟他汇合一下，去看一下他们为什么也和我一样选择了住在学校里吧。好， Let's go。这是我的两个朋友。嗨，大家好，我是燕梅。嗨，大家好，我是萧怡。我们正在讨论为什么当时我们会选择住在学校里。对我而言的话，首先是考虑到车的问题，就是刚到休斯顿的时候，买车可能不是这么的方便，而且也不会很快就有驾照，所以说住在学校里的话，上课之类都会比较方便，而且 international student 的话，就是在在校外实习的就是限制会比较多，所以说基本上的活动都会在校内，有时候会相当就是住在学校会相当的方便。然后住在塔洪的话，因为它包了就是我们的电费之类的一些杂费，所以说就是我们需要考虑的东西会非常的少，所以说对于有点懒的朋友们是非常不错的选择。然后我是为什么住学校，是因为刚开始来的时候是我父母给我的建议。因为我刚来休斯顿，我对这个城市很陌生，我也不太熟悉哪儿住好哪儿住不好，然后他们就说干脆住学校好了，学校也是相对比较安全的一个地方。哎，我说好呀，然后我就来到了学校，然后他觉得还挺开心的吧，因为住这儿毕竟挺方便，然后我们去上课也很就是走几步路，走几分钟十分钟就到教室了，非常方便。而且我们Cajon离我们的 rec center 也很近，然后每天去 workout 也非常的开心。而且很开心的是，我有很多朋友，我的中国朋友啊、外国朋友好，他们很多住在 Cajon， 然后我在这里认识了很多人，然后很开心，大家一起玩，真的认识了很多人。我和小姨也是在这儿，就是关系更进一步，成为更好的朋友。是。然后，裘杰你怎么看呢？是的，很多学生呢，很多特别是国际学生会选择住在校内，因为相对来说安全应该是我们考虑的第一要素，因为住在学校的话真的是非常的安全，然后有24小时的警察。如果你在图书馆比如说期末考试时候学得特别晚，你可以叫学校的警察送你回来，然后我觉得这个特别方便。然后我觉得这里的设施非常好，就我来了以后给我的家里面的人看这里的设施，就感觉像一个国内的那种快捷酒店，非常的方便，就你几乎不用再去为他操心了。然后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国际学生特别是中国学生选择住在校内的原因。好， Go Go, go!